大家好，欢迎观看读书片刻。妈妈，行掀我群。听到女儿告状，我一阵头疼。闺蜜的儿子向来调皮，这次问题可不小。我找到闺蜜说明情况，她严厉批评了行，罚她不许玩手机。行愤怒地瞪着我，都怪你告状精。赵林忙跟我道歉。我买点下酒菜，晚上我们好好喝一杯，就当给你赔罪。我拒绝，闺蜜却说，又不耽误你今晚造人，喝一杯吧。盛情难却，我只好答应。赵林送走了行，我也让我妈把女儿接走。没了孩子，大人可以尽情喝2杯，只可惜我今天状态不佳，2杯下肚就晕得不行。我怕吐在房间，影响丈夫休息，让闺蜜送我去客房。夜里，一阵欢笑声让迷迷糊糊的我睁开了眼。赵林娇嗲的声音传入我耳朵里：“没吃饭呀，软成这样。”我正疑惑，紧接着丈夫的声音传来：“小声点，南星还在隔壁呢。”赵林轻笑：“别慌，给他喝的酒里掺了点安眠药，现在就算地震都震不醒他。来，用力点，弄死我！求你了，宝贝。”丈夫热情回应：“真是磨人的妖精，待会儿别哭。”我刚要起身，脑袋一阵眩晕传来，让我整个人又跌坐了回去。没等我回神，隔壁便传来痛苦的惨叫声，随后惨叫声越来越剧烈。这栋楼的隔音效果本来就不好，惨叫声很快引来邻居的不满。大半夜的，有没有点公德心？小声点，不然我报警了。邻居的警告并没有让惨叫声减小。不久后，隔壁传来女生哀求的哭泣声。很快，门外就传来敲门声。我们是边疆片区的民警，请你们开门。惨叫不断，又没有人开门。民警只能联系物业，同时叫来开锁，强行打开我家大门。客房离大门更近，很快民警发现了我。女士，你没事吧？我虚弱地回应。头疼，麻烦帮我叫救护车。民警掏出手机，帮我打了急救电话。我被担架抬出门的时候，隔壁房间也抬出一个担架。那个担架特别沉，2个护工不够，还得2个民警帮忙才能抬出门。我瞥了一眼，丈夫和闺蜜赤身裸体地躺在担架上，2人低着头，上下交叠紧紧贴在一起。不大的单人被子被2人用力扯着，死死盖住脸，动静不小。电梯口围满了看热闹的人，如此壮观的盛景，议论声络绎不绝。听说做一半断里面才叫救护车，不是，听说是那女的耐不住寂寞，跟家里哈士奇弄了。丈夫半夜回来发现，暴打一顿，吓得狗拔不出来，才报的警。难怪2副担架，玩的可真花呀！这言论刚得到众人肯定，对面邻居跳出来否认。不对，我就这户对面的，那女主人我认得。刚刚一个人被担架抬出去了，不是那户的女主人。经过一番讨论，最终众人得出结论，是男主人半夜在家里跟母狗乱搞，被女主人发现，酿成家暴惨剧，最后集体送医。到医院后，医生发现我的血氧特别低，血压也不正常。紧急治疗的过程中，隔壁间不断传来惨叫声，男女交叠，此起彼伏。那惨叫声我太熟悉了，一个是我丈夫，一个是我闺蜜。护士低着头窃窃私语：
隔壁那俩听说把强力胶当成润滑剂给抹上去，结果现在粘得拔不开，要动刀子才能分离呢。看着年纪也不小，玩这么花吗？这刀子一动，恐怕两个都要废。脑袋的眩晕感一阵阵袭来。护士给我打了吊瓶，让我先休息一下。他们怀疑我是药物中毒及酒精过敏，必须躺在急救床上，不能下床，防止眩晕造成二次伤害。我点了点头，抵挡不住困意来袭，再次昏睡过去。再睁眼，我还没起身，迎面而来就是婆婆狠狠的一巴掌。贱女人，你把我儿子害惨了！我捂着脸，一脸懵。妈，你说什么呢？婆婆怒声咒骂，声音还不小。贱货，我早就看出来你是个祸害。婆婆声音不小，急诊室里人又多，全都盯着我们这边看。我满腔的委屈。妈，我昨晚头疼被送来医院，我根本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伟明出事了吗？婆婆气呼呼的要再打我，被赶来的保安拦住。她挣扎着怒吼：“这个贱货，大半夜勾引我儿子，把人都玩到医院来了，搞得我儿子下半生彻底毁了。这是要我家绝后呀！别说打他，我现在杀他的心都有。”周围人一脸八卦模样，无数双眼睛在我脸上打量。此刻我犹如被扒光的小丑，供众人欣赏。婆婆怒吼着说她要把事情闹大，让我这辈子都做不了人。她还喊周边人赶紧拍照。她有性瘾，没男人会死，你们懂吧？面对凶悍的婆婆，我没有立刻反击。我恨不得她多闹点，最好闹得尽人皆知。反正最后丢脸的不是我。闹哄哄的场面让一旁的护工都看不下去了。他站起来吼了一声：“大姐，跟你儿子乱搞一起送来医院的女人在隔壁，不是你儿媳妇。”婆婆愣住，片刻后她反应过来，对着护工破口大骂：“你胡说！你是他的护工，收了他的钱，什么话你都敢说？这么丧良心，你不怕天打雷劈吗？”昨晚护士问我有没有家属陪同，我想着大半夜不好惊动家人，让护士帮我选了个身强体壮的护工大姐照顾我。我给护工2倍工资，让她保护我的安全。护工大姐是个热心肠的，满口答应下来。妹子放心，俺力气大，保证把你照顾得妥妥的。护工也是人，自然不能忍受平白被婆婆骂。她昨晚一直在医院，那场大戏，她可是从头看到尾呢。她叉着腰就跟婆婆对骂起来：“老鸡婆，该被天打雷劈的是你！你生的好儿子，半夜搞女人，都搞到医院来了。断子绝孙是你们母子的报应。你要不信，自己去隔壁看看呀。骚货现在还跟你儿子住同一个病房呢，看看他俩下半身烂成啥德行。”婆婆没预料到护工战斗力如此强悍，全程被压制，骂得她连回嘴的机会都没有。好一阵她才回过神来，气呼呼地怒指着我：“贱丫头，你给我等着！”她刚说完，2个穿着制服的民警便出现在我眼前。“沈南星，我们怀疑你跟一起故意伤害案有关系，现在能配合我们调查吗？”听到警察的话，刚刚气势落下去的婆婆又恢复战斗力。“警察，就是这贱货害了我儿子，你们快把他抓起来！”说完，她恶狠狠盯着我，嘴角带着得意的笑：“贱人，你会遭报应的。”由于血压不稳，暂时还不能下床，
只能在病房里配合录口供。不等警察开口，我一脸关切地询问：“同志，我闺蜜和我老公没事吧？”周围的医护人员看我的眼神里充满同情，我全都忽视，继续追问。警察有些尴尬道：“他们还在隔壁病房医治，情况不太好。”随后他询问我：“为什么要把润滑剂换成502胶水？是不是故意报复？”我一脸茫然：“我不知道，我醒来人就在医院了。医生说我的食物里有安眠药的成分，混合了酒精，才导致我中毒。”警察问我还有没有谁近期到过家里的主卧，我嘟囔了一句：“就航航昨天发脾气进去了一会儿。”航航是我闺蜜的儿子。我刚说完，一旁另一个警察便闪了出去。我低着头继续思索，韭菜都是琳琳买的，怎么会有安眠药呢？警察突然提高了音量：“酒水和饭菜都是赵琳提供的。”我点了点头，家里有监控，都能作证。录完口供，警察离开。婆婆见我没被带走，又闹起来。她阻止护士给我上药，抢着要把药水扔掉。“你也配治疗？我儿子还躺着呢，凭什么你能好好的？”我气笑：“你儿子跟我好闺蜜乱搞到医院，你有脸怪我？敢给我投毒，你儿子等着坐牢吧！”婆婆似乎也反应过来，满脸心虚。夜里，医院让我通知家人。迷迷糊糊之中，我给婆婆打去电话，只说我跟丈夫受伤入院。婆婆根本没闹清楚状况。到医院后，还是像平日在家的时候那样，下意识就开始骂我。现在听说她儿子要坐牢，婆婆终于慌了。她陪着笑看着我：“哪有男人不偷腥的？这次是伟明不对，我待会儿就狠狠骂他。夫妻吵架，哪用得着报警？你跟警察说说，把案子撤了吧。”我气笑了：“折腾了这么久，现在叫我算了，可能吗？”我说要好好想想，把婆婆先哄走。她一走，我立刻打开绿泡泡。果然看到同小区的邻居不少都发了朋友圈，短视频平台上也有不少小视频。我将这些全都下载，发到婆家相亲相爱一家人的群聊里面，顺便艾特老公的舅舅大姨他们。很快，婆婆就出现了：“婆婆，你抽什么风？赶紧给我撤回，立刻撤回，听到没有？”我不理她的歇斯底里，转头又整理了一份，发送到高中班级群里。我跟闺蜜是高中同学，她如此辛劳，怕我太累，主动帮我服侍丈夫，我自然要好好宣传一下她的丰功伟绩。做完一切，我扔掉手机，好好休息。再睁眼，我发现病房内站满了人。赵琳直接扑上来打我：“贱人！你害我女儿身败名裂，我要杀了你！”赵琳的母亲哭得双眼通红，我丈夫坐在轮椅上，凶狠地怒瞪着我：“沈南星，你为了陷害我们，真是够狠的！连亲生女儿你都能利用，你还是人吗？”我懵了：“你什么意思？”丈夫咬牙怒骂：“你教唆女儿偷换强力胶，还想抵赖吗？”这时我才瞧见缩在角落里的低着头的女儿。我立刻拔掉吊瓶，站起身朝着女儿扑去。女儿惊恐后缩，抬头的时候脸颊通红，鲜红的巴掌印刺痛了我的心脏。我将女儿揽在身后，转头扫视众人，咬牙一字一顿地质问：“说谁打的？”
察觉赵林的母亲眼神闪躲了一下，我直接朝着赵林母亲走去。你打的？赵林的母亲下意识后退一步，梗着脖子强硬道：“他敢害我女儿，打他一下怎么了？”我二话不说，扯着他的头发，将他的脑袋砸向病床的铁栏杆，再拽着他的脑袋左右开弓，所有的力气在这一刻全部爆发。孩子是我的底线，去他的隐忍，动我孩子者死。或许是我太猛了，众人良久之后才反应过来，扑上来，强行将我们拉开。我奋力甩开拉着我的婆婆，反手一个巴掌扇在她脸上。不想死就给我放开，不然就试试看你有没有这命走出病房。她被我吓愣住，随即松开手。我没有再动赵林的母亲，一方面是我体力有限，一方面是女儿在场。若是惹急了对方，拿女儿做人质，对我来说得不偿失。我将女儿护在身后，怒视着众人。赵林母亲终于反应过来，叫喊着要报警抓我。我死死盯着她，发出警告：你最好保佑我女儿没事，她是我用命换来的孩子。她要有个三长两短，我要你全家陪葬。刚才还得意洋洋的赵林，此刻跟他妈吓得瑟瑟发抖。疯了，这女人疯了！丈夫张伟明强硬地怒斥我：沈南星，我看你是真的疯了！你把我和赵林害成这样，你还有脸叫嚣？我冷笑：所以是我扒光了你和赵林，逼你俩苟合在一起，还让你拔不出来半夜送医的喽。张伟明面色一僵，气得说不出话来。我抱起女儿扫视众人：谁偷换了你的胶水？你们心里清楚。欺负我女儿老实，没门。婆婆还强撑着辩解：谁说我们欺负她了？就是这死丫头换的。我冷冷地瞥了瞥她：你以为卧室没监控就没证据吗？那瓶润滑剂现在就在警局，警察已经调取了上面的指纹，凶手跑不掉。他们之所以敢公然诬陷我女儿，就是知道家里只有客厅有监控。可他们不知道，唯一的证物我昨晚就叮嘱警察带去化验了。想要诬陷我女儿，做梦！在场的人顿时变了脸。婆婆嘿嘿一笑，态度转换极快。看来真的跟双双没关系，我是她的奶奶，怎么会不心疼她呢？刚才也是着急，怕孩子学坏吗？说的比唱的好听。他对行行都比对我女儿好，他会心疼才怪。待会儿再收拾这个死老太婆。我转身来到赵林面前，他惊恐地望着我，忘记自己还坐在轮椅上，下意识要后退，结果从轮椅上直接摔下去，疼得哭天喊地，模样极其狼狈。我扯着他的头发将人拽起：我把你当姐妹，你睡我老公？赵林急了，张口就要求饶，我大巴掌直接扇打在他脸上，打得他变猪头。赵林哭着朝张伟明求救：你就这样看着我挨打呀？张伟明推着轮椅扑过去，我直接一脚踹在他下半身的伤口上，疼得他整张脸都扭曲了，大叫出声。这么喜欢挨打，那就挨个够。打到手累了，我才停手扫视众人。都给我滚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女儿在场，我不想给她幼小的心灵造成伤害。收拾这群人渣，有的是机会。病房终于清空，我心疼地摸着女儿红肿的脸颊，她无措地大哭出声：妈妈，是奶奶让我跟警察叔叔这么说的。她说不给警察说是我换的，
我以后就再也见不到妈妈了。女儿从出生到现在，一直都是我在带。她对我特别依恋，最害怕的就是失去我。我没想到死老太婆这么狠，居然对这么小的女儿下手。奶奶在哪里跟你说的这话？女儿哭着说，就在姥姥家楼下。我立马打电话联系我妈，让她找物业查楼道里的监控。拿到视频后，直接转发到家族群，顺便艾特婆婆。对自己的亲生孙女都能下这种狠手，活该你张家断子绝孙！婆婆，撤回，马上给我撤回！我撤回你妈！我现在就把视频转给电视台，让他们好好上门采访下你这个恶毒奶奶。其他亲戚平日里巴巴的厉害，现在都装瞎，我一个都不放过。大舅，我把你家地址报上去，让你也上电视。二姨，你单位我也通知一下，你记得接受采访。三舅、大表哥、二表姐、三表妹，你们也准备一下。平日里这些人最会对我说教，仗着长辈的身份对我指指点点。既然那么爱说三道四，现在就给他们机会好好表现一下。刚圈完，就有人急了。大舅第一个跳出来：“这是你们的家事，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不要来找我，丢不起这人。”我冷笑，手指飞快打字：“大舅，是你说的，我若安心相夫教子，伟明会给我一个美好的生活。难道跟闺蜜共侍一夫就是美好生活？还是说他遗传了你？听我妈说，你年轻时候的初恋，现在还联系着是吧？上个月刚借了他3万。”大舅蔫了。经常嘲笑我肚子不争气的大舅妈终于冒头了：“你给我说清楚，你跟那死狐狸精还有联系，还借钱给他？”艾特大舅，大舅妈，我要跟你离婚，我不活了！艾特大舅，大舅，你这张嘴从来就不把门，以后我没你这个妹妹！艾特婆婆，婆婆气急，你给我闭嘴！艾特男星，大哥，你快点把他踢出去！我冷笑，谁踢我，我就让记者采访谁。我正欣赏着群里的骂战，张伟明突然打电话来：“沈南星，我命令你马上从家族群退出去，否则……”我乐得笑出声来。你能怎样呢？片刻后，他怒吼道：“我要跟你离婚！”我还没提离婚，他倒急了：“东窗事发，索性给赵林扶正吗？离婚可以，你净身出户，女儿抚养权归我。”张伟明怒道：“你懂不懂法呀？法律根本没有净身出户的说法，就算打官司，最坏的结果也是一人一半。你没有工作，拿什么养孩子？法院根本不会把抚养权给你。”他说的是事实。女儿出生后，婆婆便以病痛缠身为由，拒绝帮扶我带娃。为了照顾孩子，我只能成为全职宝妈。见我沉默，张伟明得意洋洋道：“只要你愿意净身出户，再停止追究安眠药的事情，我就把双双的抚养权让给你。”真是无耻他妈给无耻开门，无耻到家了。面对渣男，绝对不能手软。我平淡的开口：“那就不离，耗着吧。”彻底谈崩，张伟明气得挂断电话。他刚挂电话，我就调出家里的监控记录，把昨晚他跟赵林叠叠乐贴在一起，惨叫着抬出房间的视频截取下来，发到家族群里去。我在巴巴叫，明天贴你公司去，不信试试。艾特张伟明。
要疯大家一起疯，我不高兴，谁也别想快乐。我妈哭着劝说：闺女，要不咱们还是离吧，跟张伟明这个渣男耗着，对你和孩子都不好。你回来，爸妈能养你们。我知道妈妈是心疼我，可这一仗，我不想输，也不能输。我抿唇笑了笑，宽慰我妈：放心吧，我心里有数，不会有事的。3天后，我正式出院。刚到家门口，就碰见气势汹汹的婆婆：我儿子要坐牢，你满意了？我也是刚刚才收到的消息，张伟明主动包揽了所有罪名，让赵林成功脱困。我冷笑：谁下的毒你不清楚吗？找罪魁祸首去。婆婆像是没听见一样，突然变脸，又开始哭诉：她活该，让她坐牢。可怜我孙女才上幼儿园，人生就多了这么多门槛，她未来的人生可咋办呀？霎时间，我反应过来，张伟明故意包揽罪名，就是为了逼我撤案。我们是夫妻，只要我承认他不是故意的，这件事情就成了家庭矛盾，大事化小。可若是他坐牢，我的女儿就有一个坐过牢的爸爸，将来他的政审就会背上污点，即使不考公，他的求学和就业也会受限。作为爱女如命的母亲，怎么可能接受这样的结果？一家子无赖，好歹毒的计谋。婆婆眼底透着得意的笑：南星，你说我们双双是不是好惨呀？我气得心肝疼。他们笃定我为了女儿，一定会妥协。我强压怒气，故作淡定。10几年后的事谁说得准？说不定政策变了呢。你告诉伟明，让他安心坐牢，我会带着女儿去探监的。婆婆气到破防，直接开骂：贱人，你不得好死！我冷静地看着她，放心，我一定走在你后面。婆婆对不过我，只能气呼呼地离开。赵林一脸微笑：坐，点了你爱喝的拿铁。半个小时前，我接到赵林的电话，他想跟我当面聊聊。出于好奇，我来了。看他一脸胜利者的姿态，我气得发笑。你这脸皮不拿去捐献给国家研究防弹衣，真是可惜了。赵林脸色一僵，依然强硬道：沈南星，你知道我最恨你什么吗？我没回应。赵林继续道：你仗着家境好，永远一副高高在上的模样，你知不知道你有多讨人厌？赵林父母在他小学时就离婚，双方都不愿意带他。赵林一直跟奶奶生活在一起，老人能力有限，赵林小时候过得并不快乐。我跟赵林从初中开始就是同学，知道赵林家庭的情况，经常带他回家蹭饭，久而久之，我们的感情就深厚起来。只是没想到他是养不熟的白眼狼。我双眼直视赵林：这就是你睡别人老公的借口。赵林冷哼一声：凭什么我比你漂亮，成绩比你好，还过得不如你？家境没你好，找的男人还是个家暴男。我不服气，我要证明我一定能比你过得好。我遇到张伟明的第2年，赵林也嫁人了。她老公长得是很帅，却是个爱赌博的花花公子。我劝过赵林，爱赌的男人不能要。他不听劝，一头扎进去，很快2人就结婚。婚后男人暴露了本性，不仅不工作，天天赌博，输钱还会喝酒打赵林。最后那男人因开设赌场被抓去坐牢，他才算彻底解脱。赵林挑着眉，嘴角高高扬起：沈南星，事实证明我赢了。
你老公宁愿自己坐牢，也要维护我。你说你所谓的幸福婚姻是不是很可笑？”赵林如此笃定的态度让我很困惑。难道张伟明真的爱他到如此地步？为了他，宁愿牺牲自己去坐牢？见我不说话，赵林直接开出条件：如果你愿意撤诉，那自然最好不过。我可以帮你劝伟明，把孩子的抚养权给你，再给10万做补贴。我气笑，人家是当婊子也要立牌坊，你倒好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你是个婊子，还上赶着吆喝。察觉到他要反驳，我连忙示意他闭嘴。瞧我这记性，又把你当人看了。这些话能从你嘴里说出来也正常，毕竟那就是个粪坑，时不时乱喷屎。赵林被我气到暴走，他对不过我，只能气呼呼地离开。沈南星，你等着，你会后悔的。耗了2天，张明伟的表妹找到我。小表妹三观很正，跟我的关系一直不错。婆婆因为我生女儿嫌弃我的时候，也是她第一个站出来质问婆婆：难道你不是女的吗？还是说你不是女人生的？表妹告诉我，自从我上次在群里曝光了大舅的料后，大舅跟婆婆彻底闹掰，其他亲戚也避她如蛇蝎。以前婆婆仗着张伟明会赚钱，在娘家神气得很。自从丑闻曝光，婆婆在家族群都要混不下去了。那些亲戚都说我疯了，现在不敢掺和婆婆的事，更不敢帮着她对付我。我就是看透了这些虚伪的亲戚，在家族群里发疯，也是要告诉他们，我不怕鱼死网破，敢招惹我，就得付出代价。果然，这个群的亲情比路边的野草还轻贱，经不起半点风浪。表妹说：“表嫂，我劝你还是借着这次好好跟大姨他们谈条件离了吧。想要表哥净身出户不太可能，不过你可以多争取些钱。张伟明如今的公司是我跟他一起创立的，若不是为了照顾孩子，我不会在事业如日中天的时候回归家庭。现在日子好了，他不但出轨赵林，还想就这样将我踹开。凭什么我要妥协？”从表妹的话里，我听出不一样的地方。在我的逼问下，表妹跟我透露了一个真相：航航是张伟明的儿子。表妹说：“表嫂，现在表哥伤了身体，航航是张家唯一的血脉，为了这孩子，大姨跟表哥不可能让赵林去坐牢，只会扶正他，给航航一个正式的身份。”我惊得说不出话。表妹一脸纠结：“表嫂，你可千万别说是我说的，我就是觉得表哥他这么做不对，所以给你提个醒。大姨跟我妈是亲姐妹，我们没办法断亲。”表妹的担忧我明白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说。如果航航是张伟明的私生子，那我抽屉里躺着的亲子鉴定报告算什么？我问表妹：“小雨，你确定航航是你表哥的孩子吗？”表妹很肯定地点头。大姨亲口跟我妈说的，看样子她好像早就知道。那死老太婆天天喊航航来家里玩，每次航航跟女儿起争执，她都会单方面维护航航。我以为她是对待客人更礼貌些，原来这才是真相。表妹心疼地牵起我的手：“表嫂，你别太伤心，我尽量给你多透露些信息，帮你多争取点利益。”伤心？我现在的嘴角比 AK 还难压呢。有些真相暂时还不能告诉表妹。难怪死老太婆和张伟明愿意下这么大的赌注，来换取赵林安全。
原来他们以为航航是张伟明的儿子，这下有好戏看了。小雨，我不伤心，你帮我转告你大姨，想要他儿子没事，就答应我的条件。只要有钱，我可以送双双出国读书。有没有坐牢的爸爸，对他都没有影响。该怎么取舍，就全看张伟明自己了。婆婆到底舍不得儿子，又一次来跟我谈条件。2套房全都过户给我，家里的存款归我，张伟明在公司的股份也折现给我。婆婆咬牙切齿地朝我瞪来：“全都给你，满意了吗？”我淡淡一笑：“这些可不够。”婆婆瞪圆了双眼：“家里值钱的全部在这，你还想怎样？”我掏出手机递给她，上面有一张房产证的照片。这套公寓是张伟明给赵林买的吧？既然我和他还没离婚，这就是婚内财产，我有权收回。婆婆一脸惊讶，似乎没想到我会知道。不只是这些，我知道的事情还有很多。从半年前发现赵林和张伟明的龌龊勾当后，我就一直在准备，生生将这口恶气吞回去，隐忍了大半年。如今这一切都是我应得的，是渣男出轨的报应。我盯着他，一字一顿道：“这套房我也要。”婆婆气得捶桌：“疯婆子，你是想逼我们全家去死吗？不可能，房子写的是赵林的名字，你要房子自己去找赵林。”我伸手指了指他耳朵的位置：“他不是正听着吗？你直接问他不就好？”婆婆下意识想掩饰，不过她做再多都是徒劳。我跟赵林做了这么多年闺蜜，他什么性子我了解。这么急着上位，他自然想要事事都把控在手里。刚才婆婆进门的时候，我就察觉到她戴了耳机。平日里连微信都玩不明白的人，怎么会突然戴耳机呢？只有一种可能，那就是赵林在背后操控。我无趣地勾了勾唇，继续道：“是要航航有个赌鬼爸爸，被人瞧不起一辈子，还是主动放手开始新生活，让他自己选？”赵林急切地想要上位，很快他便做出决定。婆婆拿我没办法，只能愤恨地瞪着我：“都给你。”办完所有过户手续，我到警局去撤诉。我跟张伟明是夫妻，再加上造成的伤害并不大，目前这案子还处于民事纠纷状态。我接受了调解，张伟明很快就被放出来。冷静期一过，我立刻约张伟明一起去领离婚证。赵林也来了。我跟张伟明刚领完离婚证，他便笑得满脸灿烂地拉着张伟明去领结婚证。赵林摆出一副胜利者姿态，笑吟吟地盯着我：“沈南星，不管怎么说，我们也是朋友一场。发喜糖的时候，我不会忘记你的。”他以为这样能气到我，不知道此刻我隐忍的有多辛苦，才压制住内心的快乐，没直接笑出来。人不要脸，还真是天下无敌。赵林也不生气，抱着张伟明的胳膊，笑得一脸得意：“伟明这么优秀，你就嫉妒吧。东边不亮西边亮，傻逼啥样他啥样。”我实在没心情跟这群渣子多聊，转身要走，我妈电话来了。听清内容的瞬间，我头皮都要炸了。挂断电话，我冲上前拽住赵林的领口，死死瞪着他。赵林急得大叫：“放开！你个贱人，还说你不嫉妒！”我死死地盯着他。我女儿若是有任何问题，我一定把你儿子剁成8段。我赶到医院时，
女儿已经从清创室里出来，脑袋上缠着纱布，小脸苍白地躺在床上。见到这一幕，我心痛得无法呼吸。双双，妈妈来了，你快看看妈妈好不好？护士好心提醒我，病人刚刚缝完伤口，怕伤口崩开，用了点镇定的药物，需要休息一会儿。得知女儿没有危险，我心头的大石才缓缓落下。我妈回来看见我，直接哭红了眼。闺女，我对不起你，是我没看好双双。我紧握着我妈颤抖的手，妈，这不关你的事。我妈气得咬牙，那小畜生怎么这么狠呀？那么高的台阶，他居然就这么把双双推下去，要不是老师及时发现，还不知道会有多危险呢。是我疏忽了，我只顾着丁婆婆和赵林，忘记了行行这个恶魔。没想到他小小年纪就如此狠毒，对女儿下这么狠的手。妈，双双交给你，我出去一趟。安排好女儿，我直接冲到钱婆婆家。我敲门没人开，直接在门口五金店买了把斧头上去砸门。很快门开了，露出钱婆婆那张恶心的脸。你来干嘛？快点滚，不然我报警了！我厉声咒骂。报！你现在就报警，刚好让警察把那小畜生抓走。今天不把那畜生剁了，我誓不罢休！婆婆被我的大斧头吓得往后缩，我一把推开她冲进去。不等我搜房间，张伟明便带着人出来，行行就被他护在身后，还对着我做鬼脸吐舌头，半点悔意都没有。张伟明皱着眉，不满地瞪着我。沈南星，你在这大呼小叫，吓唬谁呢？我指着他身后的行行厉声道：你知道这小畜生对双双做了什么吗？你身为双双的亲生父亲，他被人害得躺在医院，你居然还维护这畜生！张伟明眼神有些闪躲，依然维护着行行。孩子之间打打闹闹是难免的，行行也不是故意的。我气得想杀人。那你让他也给我推一下，我也说不是故意的，你答应吗？赵林急着跳出来。沈南星，你这样欺负孩子有意思吗？不就是头破了一下，我们赔钱不就好了？你要多少钱？开价吧。这是能用钱解决的事情吗？他们这种轻视的态度，让我恨不得冲过去杀了这群畜生。我强忍着将怒气压了下去。行行年纪太小，即使追究，也不过就是赔钱。我女儿受的罪，根本没有办法弥补，所以我不能冲动，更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我盯着张伟明质问：双双是你唯一的孩子，你就看着你的孩子这样受欺负？钱婆婆听我不停咒骂，急昏了头。谁说我儿子就只有女儿？行行就是我的孙子，我们张家好着呢。我故作惊讶地看着他们。赵林，行行是你跟张伟明的儿子？赵林轻蔑一笑：是呀，你肚子不争气，生不出儿子。我肚子争气呀，给伟明生了行行。你再羡慕也没用，谁让你只会生赔钱货呢？我失魂落魄地摇头。好呀，原来你们这对狗男女瞒了我这么久，我诅咒你们不得好死！张伟明冷下脸：滚出去，这里不欢迎你！从前婆婆家里出来，我立刻去郊外的监狱预约了探监时间，做好一切，我回到医院安心地陪女儿。我妈心疼地望着我。我问过律师，行行年纪太小，就算我们要告他们，也只能让他妈出点医药费，不能拿他怎样。双双怎么这么可怜？见我妈痛哭，
我也难受极了。我拉着她的手安慰她：妈，咱们要相信因果报应，他们干这么多坏事会遭到报应的。在医院住了1周，女儿终于可以出院。出院的第2天，我约了赵林和张伟明出来谈赔偿的事情。我告诉赵林，除了医药费之外，我还要求航去跪着跟我女儿道歉。赵林冷笑着拒绝，还骂我有病。他说我没诚意谈，搂着张伟明离开。他们刚走出咖啡厅，突然就有一辆面包车疾驰而来，对着2人直直地撞过去。砰！巨响传来，周围爆发出惊叫。我就坐在咖啡屋里，喝着最爱的拿铁，看着赵林和张伟明被面包车撞飞10几米远，高高腾起，重重落下，瞬间鲜血染红了一地。面包车撞完人后，又撞到一旁的护栏上，才彻底停下。附近的交警赶到现场，强制拉开车门，将司机拽了下来。肇事司机我认识，正是赵林那个开设赌场被抓的前夫。今天恰好是他出狱的日子。这场车祸导致赵林双腿粉碎性骨折，以后就算不坐轮椅，也会成为行走障碍的瘸子。张伟明比他更惨一点，后脑勺着地，颅内出血，动了开颅手术。好不容易捡回1条命，可惜脑子不好用了，智力退化了一半。我去看他的时候，他张着嘴，连口水都控制不住。钱婆婆见我来，气势汹汹地朝我扑上来：“你个扫把星，你还来这里做什么？把我儿子害得不够惨吗？”我瞥了眼一旁坐在轮椅上的赵林，忍不住笑出声来。害你儿子的可不是我，睡人家老婆就得做好被报复的结果。钱婆婆扑上来要扯我头发，我弯腰躲开，从包里掏出一份资料递给她。我劝你看看这份亲子鉴定报告，再来跟我大声说话。钱婆婆狐疑地查看报告，随后大吼起来：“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”我平静地开口：“张伟明都这样了，我有必要骗你们吗？不信，自己去查。”钱婆婆拎着报告，扭头看向赵林：“航到底是谁的孩子？”眼见事情被拆穿，赵林还想狡辩：“别信他，他就是故意来看我们笑话的。”我热心地建议他们：“反正人都在医院，下楼鉴定一下不就好了？”赵林立刻紧张地将航往身后藏，害怕的模样一下子就暴露了。儿子没了生育能力，现在又成了傻孩子。钱婆婆再也承受不住打击，扑上去撕扯着赵林扭打起来。她用尽全身力气暴打赵林，赵林根本没有回击的能力，倒是一旁的航见妈妈挨打，立刻冲上去帮忙。他犹如一颗小炮弹，朝着钱婆婆猛冲过去。钱婆婆没防备，后脑勺着地，当场晕死过去。现场乱成一团，赵林害怕儿子出事，带着航趁乱跑了。听小表妹说，钱婆婆因为承受不住打击，醒来后中风，半边身体瘫了。张伟明变成傻子，钱婆婆又瘫了。曾经风光无限的一家子，如今算是彻底得了报应。至于赵林更不好过，他妈之前愿意管他，是因为赵林能给钱。现在赵林成了瘸子，没有收入，他妈自然不会再管他。航那个恶小子更是不争气，3天2头惹事。害怕他哪天把命丢了，赵林只能把他用铁链锁在家里，圈养起来。小表妹问我：“姐，
你是怎么知道行行不是我表哥的种呀？这是要从半年多前说起。我无意间撞破赵林和张伟明私通，得知被最爱的人跟最好姐妹背叛的那一刻，我犹如五雷轰顶，恨不得拎把刀直接冲进去捅死这对狗男女。可是我有女儿，为了孩子，我不能这么做。于是我开始咨询律师，得知无法从法律上让渣男净身出户后，我便开始我的报复计划。我发现，不仅张伟明对行行疼爱有加，婆婆也是异常疼爱行行，甚至超过她的亲孙女。想到行行有可能是张伟明的私生子，我忍着滔天怒意，拿了行行和张伟明的头发去鉴定。鉴定结果显示，两人并没有父子关系。后来我发现赵林故意隐瞒这个事实，我并没想着拆穿他们，想等张伟明自己发现，再让他们狗咬狗。谁知行行这个小恶魔敢如此伤害我女儿，我不想再忍了，直接冲去前婆婆家闹了一场。我知道他们一定会维护行行，毕竟他们被赵林蒙在鼓里，还以为行行是张伟明的血脉，故意诱导赵林，让他对我炫耀，亲口说出行行是张伟明子的话。我将这段录了下来，送去给赵林的前夫看。当年开设赌场，暴利赚钱的可不只是赵林前夫，还有一大半的钱都进了赵林的口袋。为了孩子，赵林前夫一人扛下所有罪名。现在让他知道行行不是他的儿子，他受得了吗？我赌赵林前夫受不了。知道他会报复赵林和张伟明，我故意将人约出来谈判。原本以为他前夫会暴打两人一顿，没想到他前夫如此残暴，直接开车撞飞两人，真是太解气了。不只是这些，行行会偷偷调换润滑剂，也是我挑唆的。因为我说晚上要跟叔叔造人，等叔叔有二胎弟弟，就不可能再疼行行。被张伟明宠了这么多年的小魔王，怎么受得了这种窝囊气？他想报复我，结果把亲妈和张伟明一起送进医院。若是赵林和张伟明没有联手背叛我，他们不会有如今的下场。这一切都是他们应得的报应。如今我恢复单身，名下有几套房，卡里存款也有几百万，又有可爱乖巧的女儿。未来我的人生只会越来越快乐。